眼前这种植物啊比较少见，懂它价值的人呢遇到的会采些回家。它要么是攀附在树干上面，要么是盘在石壁上面生长哈。朋友们，我身后这个石壁上面啊附生了一种非常神奇的植物，有朋友认识它吗？这种植物的学名呢叫做华南胡椒，它呢也是一种中药材。今天呢我们一起了解一下。华南胡椒是胡椒科胡椒属的一种木质攀援藤本灌木，有些地方也叫它山居、牙痛草等等。它一般呢喜欢长在比较阴凉湿润的地方，不知道朋友们那边有没有这种植物呢？它的叶子呈卵状披针形，基部心形，是一种厚脂质叶，摸上去啊感觉它比较柔软，背面为灰白色，叶脉呢较为明显。而它的茎干呢具纵条纹，在枝节处啊还会生根。关于这个华南胡椒啊，它也是一种很不错的中药材，只不过啊懂它价值的人呢并不在多数。其实啊它是归类于跌打类的一种药材植物。朋友们，你对华南胡椒还有哪些了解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分享哦。关注小满，带你了解更多有趣的植物。